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健康小百科。你知道吗？超80%的人竟不知老菜腐既能调养身体，在改善健康上发挥奇妙作用，可一旦吃错，也会给身体带来不小的危害。今天咱们就全方位深入探究老菜腐的各种知识，从它是什么，有何独特营养价值，到对健康的具体功效与可能产生的副作用，从应对咳嗽的吃法到绝对不能食用的人群，每一个问题都紧密关联着我们的饮食健康和生活品质。在追求健康生活的道路上，我们总是探寻那些天然又养生的食材，希望通过合理饮食滋养身体，预防疾病。老菜腐作为一种具有深厚地域文化底蕴的传统食材，凭借独特风味和民间流传的养生功效，逐渐进入大众视野。然而，多数人对老菜腐的认识仅停留在表面，在食用过程中极易因认知不足陷入误区，不仅无法让老菜腐发挥应有的养生价值，还可能因错误食用给身体带来严重伤害。想象一下，因为对老菜腐一知半解，不仅未能收获健康，反而损害了身体，是不是让人后怕？别担心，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揭开老菜腐的神秘面纱。首先，我们先来说一说老菜腐是什么。老菜腐又称老萝卜干，是一种经过长时间腌制和晾晒而成的传统腌制食品，在潮汕地区尤为盛行，有着悠久的历史。制作老菜腐通常选用优质的白萝卜，白萝卜水分足，肉质紧实，是制作老菜腐的理想食材。制作时，首先将白萝卜洗净去皮，切成均匀的条状或块状，随后撒上大量粗盐进行揉搓，让盐充分渗透到萝卜内部。这不仅有助于去除萝卜的辛辣味和多余水分，还能为后续发酵创造条件。经过腌制的萝卜会被放置在竹匾或其他晾晒器具上，在阳光和通风良好的环境下晾晒。晾晒过程中，萝卜会不断脱水，其内部的成分也会在微生物和酶的作用下发生一系列复杂的生化反应。随着时间的推移，萝卜逐渐变得干缩，颜色从原本的白色或浅黄色逐渐转变为深褐色甚至黑色，风味愈发浓郁，口感也从原本的脆嫩变得更加柔韧，这便成就了老菜腐。通常来说，腌制和晾晒时间越长，老菜腐的品质就越高，价值也随之增加。一些年份久远的老菜腐甚至被视为珍品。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老菜腐有营养吗？老菜腐蕴含丰富的营养成分，在腌制和晾晒过程中，萝卜本身的营养不仅得到了保留，还因一系列生化反应衍生出一些新的营养物质。一、膳食纤维。老菜腐含有大量膳食纤维，这种物质有助于促进肠道蠕动，增加粪便体积，预防便秘，维持肠道正常功能。膳食纤维还能与肠道内的胆固醇结合，减少胆固醇的吸收，有助于降低血脂水平，对心血管健康有益。研究表明，每天摄入适量膳食纤维可有效降低心血管疾病的发生风险。二、矿物质。老菜腐富含多种矿物质，如钙、铁、钾等。钙是骨骼健康的重要元素，对于预防骨质疏松症起着关键作用。铁是血红蛋白的重要组成部分，参与氧气的运输，缺铁易导致贫血。钾则有助于维持心脏正常功能和血压稳定，调节体内水分平衡。三、氨基酸与有机酸。在腌制和发酵过程中，萝卜中的蛋白质分解产生多种氨基酸，这些氨基酸不仅赋予老菜腐独特的鲜味，还具有重要的生理功能。氨基酸是构成蛋白质的基本单位，参与身体的各种代谢过程，对维持身体正常运转至关重要。老菜腐中还含有乳酸、醋酸等有机酸，这些有机酸能够促进胃酸分泌，增强食欲，帮助消化。四、次生代谢产物。老菜腐在长期腌制和晾晒过程中会产生一些次生代谢产物，如类黄酮、多酚类物质等。这些物质具有抗氧化和抗炎作用，能够清除体内自由基，减轻氧化应激对细胞的损伤，预防慢性疾病的发生。研究发现，类黄酮和多酚类物质在预防心血管疾病、癌症等方面具有潜在的积极作用。下面我们再来说一说老菜腐的功效和副作用。先说一说功效。一、助消化。老菜腐中含有的有机酸和膳食纤维能够促进胃肠蠕动，增加消化液分泌，
从而帮助消化。对于消化不良、胃胀等问题，适量食用老菜腐可有效缓解不适症状。饭后食用老菜腐能够促进食物消化，减轻胃部负担，预防积食。2. 生津止渴。老菜腐独特的风味能够刺激唾液分泌，起到生津止渴的作用。在炎热天气或口渴时，食用老菜腐可缓解口渴感，补充身体因出汗而流失的水分和电解质。3. 缓解咳嗽。在民间，老菜腐一直被用于缓解咳嗽症状。老菜腐中含有的某些成分可能具有镇咳、祛痰的作用，对缓解咳嗽有一定效果。其具体机制可能与调节呼吸道黏膜的分泌和免疫反应有关。许多人在咳嗽时会选择食用老菜腐来缓解不适。再来说一说老菜腐的副作用。1. 钠摄入过量。老菜腐在制作过程中使用了大量粗盐，导致其钠含量较高。过量摄入钠会增加肾脏负担，导致水钠潴留，引起血压升高。长期高钠饮食与高血压、心脏病、中风等心血管疾病的发生密切相关。对于高血压患者、肾脏疾病患者以及需要控制钠摄入的人群来说，过量食用老菜腐可能会加重病情。2. 潜在致癌物风险。腌制食品在腌制过程中可能会产生亚硝酸盐，亚硝酸盐在一定条件下会转化为亚硝胺，而亚硝胺是一种已知的致癌物。虽然老菜腐在腌制和晾晒过程中，亚硝酸盐的含量会随着时间的推移有所降低，但仍存在一定风险。长期大量食用老菜腐可能增加患癌症的风险。接下来我们再来说一说老菜腐治咳嗽怎么吃。1. 老菜腐炖汤。将老菜腐切成小块，与猪肺、罗汉果等食材一起炖汤。猪肺具有补肺止咳的功效，罗汉果则能清热润肺、利咽开阴，与老菜腐搭配能增强止咳效果。制作时，先将猪肺洗净切块，焯水去腥，然后将老菜腐、猪肺、罗汉果放入砂锅中，加入适量清水，炖煮1至2小时，直至食材软烂，汤汁浓郁。这种汤品不仅味道鲜美，还能有效缓解咳嗽、咳痰等症状。2. 老菜腐煮粥。将老菜腐切成小丁，与大米一起煮粥。老菜腐的鲜味融入粥中，既能增加粥的口感，又能发挥止咳作用。煮粥时，先将大米淘洗干净，加入适量清水煮沸，然后放入老菜腐丁，继续煮至大米软烂。为了增加营养和口感，还可加入适量瘦肉末、葱花等食材。3. 老菜腐泡水。将老菜腐切成薄片，用开水冲泡，焖泡10至15分钟后饮用。老菜腐泡出的水具有独特的风味，能够缓解咳嗽、咽干等症状。这种方法简单便捷，适合日常饮用。下面我们说一说什么人不能吃老菜腐。1. 高血压患者。由于老菜腐钠含量较高，高血压患者食用后可能会导致血压进一步升高，增加心血管疾病的发生风险。高血压患者需要严格控制钠的摄入，以维持血压稳定，因此应尽量避免食用老菜腐。2. 肾脏疾病患者。肾脏疾病患者的肾脏功能受损，对钠的排泄能力下降。老菜腐中的高钠成分会加重肾脏负担，导致水钠潴留，加重肾脏疾病的症状。肾脏疾病患者应在医生的指导下严格控制饮食中的钠含量，避免食用老菜腐。3. 婴幼儿。婴幼儿的肾脏功能尚未发育完全，对钠的代谢能力较弱。老菜腐的高钠含量可能会对婴幼儿的肾脏造成损伤，影响其健康成长。此外，婴幼儿的消化系统也较为脆弱，老菜腐质地较硬，不易消化，可能会引起消化不良等问题。因此，婴幼儿应避免食用老菜腐。4. 对腌制食品过敏者。部分人可能对腌制食品中的某些成分过敏，食用老菜腐后可能会出现皮肤瘙痒、皮疹、呼吸急促等过敏症状。对腌制食品过敏的人群应避免食用老菜腐，以免引发过敏反应，对身体造成伤害。今天我们全面且深入地探讨了老菜腐的相关知识，从它是什么、有何营养价值，到对健康的功效与副作用，从应对咳嗽的吃法到禁忌人群，相信大家对老菜腐已经有了更为清晰、全面的认识。希望这些知识能帮助大家正确看待和食用老菜腐。
让老菜谱在为我们带来美味和健康的同时，避免给身体带来不必要的风险。以后的影片我们将聚焦另一种传统腌制食品——咸酸菜。你知道吗？咸酸菜在开胃消食、丰富饮食口味上独具特色，但食用不当也会对健康造成影响。咸酸菜的制作方法有哪些？咸酸菜有营养吗？什么人不能吃咸酸菜？以后的影片为你揭开咸酸菜的神秘面纱。记得订阅我的频道，精彩内容不容错过。我们下期再见。祝订阅和点赞的朋友长生不老，永远不死，死了也能原地复活。爱你哟！